闻佛音，见佛法，感谢各位师兄收看今天的节目。前不久，刘德华罕见地晒出了一段居家视频，让人很是期待。视频中，61岁的天王穿着一身灰色居家服，拿着拖把，光着脚，弯着腰，卖力地在拖地。尽管作为老艺人，平日遥不可及，但刘德华居家的一面让许多网友觉得亲切万分。不少网友直言，刘德华的帅不只是外表，更是他的精神和灵魂。视频的流出也让网友目睹了这位天王的豪宅，虽然只是卧室，但面积宽敞，视野明亮，但是从这硬件方面看就能看出房子价值不菲。但细看屋子内的装饰，似乎并没有过多奢华的物件，满满的低调感。有网友甚至手动搜索了刘德华卧室里的床品，发现天王卧室的床价格只有2000多，相比其他明星的奢华家居可以说是相当接地气了。另有网友更是注意到天王拖地时所用的拖把，妥妥的平民款，价格不过几十元。这些细节被扒出后，颠覆了不少网友的三观，太接地气了，总以为天王是衣来伸手，饭来张口。尽管生活简朴，但刘德华却把人生活出了高层次的精彩。他努力工作，每一部好作品都是对他工作的肯定。他积极自律，对自己有严格要求，不仅要活出好身材，更要活得健康。他热爱生活，对家人投入全情的爱。作为演艺圈的公众人物，他从不被物欲裹挟，只专注于自己真正想要的生活。而如今已经是刘德华走红的第40个年头了，这么多年以来，他获奖无数，粉丝群跨越了几代人，圈内圈外赞誉满满。一年一偶像，百年刘德华，这是香港坊间流传的一句话，对此他实至名归。刘德华绝对算得上娱乐圈温柔的男人了，无论是对待长辈、后辈，还是工作人员，永远温柔谦和，没有任何架子。妻子怀孕期间，他推掉工作，请了整整8个月的假，陪伴在妻子身边。妻子吃素时，他也跟着坚持吃素。女儿出生后，因为月嫂不会做素食，他放心不下。女儿出生的前3个月，都是自己亲自照顾孩子。刘德华不为女儿摆满月酒，他依香港习俗分送姜醋给亲朋好友，分享当爸的喜悦。但他不要传统的荤食猪脚姜醋，因为他和朱丽倩都是素食者，所以特别找素食店制作姜醋素食品，只有番薯、面筋、姜和甜醋。后来女儿上学也是他亲自去挑选学校。刘德华一定是个好演员、好丈夫和好父亲。从出道以来，他好像从来没有过气过，到了今天依然很红。2013年12月，刘德华在《老友记》里和雷军对话，说过一句：“我最成功的一个地方是我的人品。”刘德华的人品到底有多好？2008年汶川地震，刘德华发起512关爱行动，为汶川义演筹募善款。在现场，他站在舞台上振臂高呼：“中国加油，汶川加油！”然后转过身，对着自发前来义演的上百名艺人双膝下跪。有人说，刘德华跪的是身体，赢的是尊重，筹的是善款，震撼的是人心。2011年，许鞍华正在筹备拍摄《桃姐》，因为不是商业片，属于小众电影，没有投资人愿意出钱。走投无路的许鞍华找到刘德华说：“我很久没有足够的钱了，你能不能帮帮我？”刘德华随即投资了2000万，并出演男主角，《桃姐》得以拍摄完成。这是因为刘德华的善良。后来许鞍华凭借《桃姐》横扫了金像奖7个大奖。蓝洁瑛生前最落魄的时期，周围的朋友纷纷对她敬而远之，她也被媒体丑化为疯女人。刘德华得知蓝洁瑛的困境后，主动给她10万块钱，没料想这笔钱被偷了。后来刘德华又去联系当地救助机构，亲自帮蓝洁瑛申请救助金。20多年来，身兼一线多期明星和电影公司老板，天王刘德华的财富可以说是不可计数，也无人能揣测，他的身价是明摆着的。不过很多人看不到的是，其实他每年捐出来做善款的钱有何止百万。他与那些成立慈善基金会进行募捐并为自己的善举大加标榜的明星们不同，刘德华从没发动过募捐。难道这大笔的善款都是他自己掏腰包的？当年记者曾电话连线到正在为刘德华青山湾南京演唱会做准备的刘德华，他告诉记者，每年的善款是从他电影公司的版税中支出的，这次季演唱会他还想到内地做慈善，并已经确定提前3天到南京做前期彩排。刘德华有多少钱？
相信很多人都对这个问题感兴趣。记者粗略给他算了笔账，每年片约和广告不断，隔三差五又举办世界巡回演唱会，他收入囊中的金子源源不断。而这些都暂且不算，单就电影这一项，从影26年的刘德华总共拍摄了120多部电影，其中他自己的电影公司就握有其中20多部电影的版权，就算他一整年不干活，他都能净收100多万美元的版税。让人意想不到的是，作为富翁的刘德华，每年花费在慈善事业上的善款就占了他收入的近一半。除了电影版税，就连每年帮好友剪彩站台所得的红包钱，他也直接打进自己的慈善基金会，主要帮助香港的老人、孩子和智障者。刘德华慈善基金目前的主要资助范围还是在香港，那会不会考虑到内地做慈善呢？刘德华毫不犹豫地告诉记者，会，无论是香港人还是内地人，都是中国人，我们中国人互帮互助的心还蛮强的。其实像这次南京演唱会就是个好机会，差不多刚开学嘛，有机会的话，我很想帮助那些家庭困难而不能上学的孩子。为什么做慈善？刘德华自述说，自从认真地接触佛教，受师父妙莲老和尚的启发后，做人处事比以前较为宽宏大量，人生观亦豁达开朗。由于自己对佛教义理认识不深，不能去宣讲佛法，唯有身体力行，多做慈善事业。机器师父经常开示弟子，未成佛道，先结人缘，只要用你的悲心说好话，助人向善，看到人家做善事，发随喜心、赞叹心，令对方成就，都能修福田。出钱或出力帮助穷困无依者，都能广结善缘。身为艺人，可以用自己的身份做媒介去扬善，劝更多人献出爱心，参与慈善活动。曾被问及学佛后的收获时，刘德华回忆说，认识到由于自己对佛教义理认识不深，不能去宣讲佛法，唯有身体力行，多做慈善事业。师父经常开示弟子，未成佛道，先结人缘，只要用你的悲心说好话，助人向善，看到人家做善事，发随喜心、赞叹心，令对方成就，都能修福田。出钱或出力帮助贫穷无依者，都能广结善缘。身为艺人，可以用自己的身份媒介去扬善，劝更多人献出爱心，参与慈善活动。很多时候刘德华往台湾拍电影，但都抽不出时间上灵岩山寺去探望师父，只可打电话做简单的问候，与师父见面的机会不多，师父不能经常指点，但可以从师兄弟中或善知识中去了解佛法的真意。刘德华感觉师父佛学上的知识全摆在面前，只在乎有没有心去学，要看自己能否感觉到、吸收得到。刘德华与妙莲老和尚倾谈中，感觉到师父多数用很简单的譬喻，将信念、道理带给自己，很容易明白什么是第一。尤其是艺人，在这个娱乐圈子里，很多时候都为争这个第一而烦恼。但师父带给我第一的启示是，所有人都需要你的时候，你能够带给他们所需要的，你就是第一。任何事情都有它的次第，佛教讲因缘、时节、果报，要按照次第一步一步的来。时机未到，你想亦没有；时机一到，你不想它也有。学佛的人要大公无私，就好像佛陀一样，不为自己求安乐，但愿众生悉离苦。不要以私心做事，只为自己而损害他人。曾经问刘德华，皈依后对佛法有什么新的认识？刘德华坦白说，对佛法还是认识有限。尽管如此，他承认佛法对人生观有所启发。皈依前我的埋怨比较多，什么事情也要问个为什么。皈依后我较能安于现实，虽未至于无求，但也不会因为某一件事不称心如意而受影响，心境较以往平静的多了。以前完全站在自己的立场看问题，事情做不好会怪人、怪自己，放不下。现在好一些，懂得包容，心情轻好多，没有什么大不了。懂得看破、放下、自在，人生就会活出彩虹。刘德华在自己的道路上演绎着妙莲老和尚的叮咛教导，默默地推广佛法，不断地助人为乐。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先分享到这儿了。刘德华出道40余年，仍能坐拥顶级流量，可以说是一个奇迹。为什么有那么多人都喜欢他？每个人的说法不一样，他的身上凝聚了努力、坚持、真实、善良、敬业等美好的品德，让人不由得心生敬佩。
希望我们每个人都能如这位天王一般，有多少能力做多少事，不以善小而不为，尽心就好。